往东边。没有，不是，要不行，哎，慢，别短路了，那散了，散了家有坏事了。这个练去，哎，那练冷了游泳。这个沉重的拉杆箱是在德州远郊的岔河桥下被发现的。这里是山东德州和河北省的交界，这是一起杀人抛尸的案件。桥下只是抛尸的现场，死者是河北武义县一个只有19岁的年轻妈妈张凡，同时失踪的还有她9个月大的女儿。案发半个月后，犯罪嫌疑人李秋刚在天津被德州警方抓获。走吗？李秋刚。知道我们找你吧？知道。为嘛？杀人。谁？嗯？啥谁？判了，当判了。杀了人了。然后我跑天津来了。我说，长判了。在德州呢。德州哪里？河里了。怎么扔在河里了？装包的。什么包？旅行包。大家好，欢迎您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大屏幕上这两个人，一个是犯罪嫌疑人李秋刚，另外一个呢是受害人，叫张凡。李秋刚呢是在衡水做建筑垃圾回收生意，张凡19岁，是个全职妈妈，在衡水武义县生活。这俩人在没认识之前呢，没有什么共同生活圈子。但是这两个人怎么会走到了一起，而又怎么会以这样一种恶性的刑事案件终结了这一切？还有就是张凡9个月大的孩子现在到底在哪里呢？李永航到了，你们去天堂。李秋刚是河北衡水人，今年34岁。2003年，23岁的李秋刚因持刀抢劫了一名出租车司机，被判刑10年。那个时候，张凡才8岁。2012年，李秋刚因在监狱表现良好，提前释放。那一年，张凡17岁。李秋刚说，他和张凡其实也就是刚刚相识的所谓网友。那你们俩的这种关系算什么关系呢？怎么说呢，就是也算不上情人，也算不上朋友，就是一般的微信网友吧。但是张盼盼他是怎么看待跟你的关系？你觉得他跟你理解的一样？应该是一样的。事实上，李秋刚从认识张凡到杀死他不过15天的时间。最初李秋刚要的只是一个一夜情的女人，他并没有任何杀人的动机，而张凡的危险则来自于他没有拒绝这个陌生人的邀请。这个说白了，这种关系就是说，他找的，说白了他就是找我这样的，或者是我也需要他这样的吧。当时吧，就是说一个玩伴吧，就说白了就没有什么说目的什么的。5月16号，欠了一笔高利贷的李秋刚躲债来到了衡水市，住在了离张凡所住的武义县城10几公里外。李秋刚说，当时他百无聊赖，通过手机里的聊天工具搜索附近的人，找到了张凡。我就在附近的人那找到了他，然后他们家那小区离我住那地方挺近的，大概400多米吧。然后我就跟他说话了，他就说了，我说你干什么来？他说没事，找个人陪我逛街去。我说我去可以吧？他说行，他说你过来吧。我说你在哪儿了？他就说他在哪儿小区。李秋刚使用的聊天工具是陌陌，他说从2012年出狱，自己学会了上网，学会了这种约女网友的方式。李秋刚在陌陌上能看到张凡的信息是这些：个性签名，谁给我交点话费，相关的感情状态是已婚。李秋刚说，张凡并不是他通过这种方式找到的第一个女人。你第一眼看到他的时候，还记不记得大概是个什么样的状态的人？他就在那门口的南边立着嘛，抱着个孩子，
打从第一印象中说这人玩玩行，干别的不行。就我媳妇的话啊，她绝对不会这么，她绝对不会说那种那么热的天抱着孩子出去玩去，她不可能。再想出去她也不会。一见面你是怎么跟她打招呼的？我就说，我说哈、啊，我说你这么热，你还抱着孩子出来啊？他说没事儿，我说没事就走吧。我说他都说没事了，对我来说也无所谓了。两个人带着孩子逛了街，李秋刚请张凡吃了饭，给他买了衣服。约两个小时之后，李秋刚跟着张凡进了家门。我说你上去吧，我走了。他说你不给我送上我去，我拿一堆东西。李秋刚说。两个人上了楼，就什么都发生了。此后，两个人多次约会。张凡当然不知道，在那15天里，李秋刚的境遇和想法都在变化。李秋刚欠了别人的钱，被人追债，一天比一天催得紧。5月31号就是最终的期限了。就在两个人相识的第11天上，以前的一个狱友问李秋刚，能不能给找个孩子，有人出高价要。缺钱的李秋刚就立刻打上了张凡女儿的主意。原来的想法是，就是你把他母女带过来，然后让那个人趁其不备把他偷走就行了。啊，对，他就是想抱走。我说行，我说你弄走吧。李秋刚一直在找合适的机会弄走卖掉孩子，而一无所知的张凡还沉浸在所谓的感情之中。就是他要反正李秋刚走，李秋刚就是带着他走。对，他是那么意思。那他跟你形容的李秋刚是个可靠的男人吗？还是他反正跟我说的是李秋刚对他挺好的，也挺关心他的。张凡曾把李秋刚介绍给自己的好友郭文文，多少有些炫耀的意思。而谁也说不定的是，在事件一步步的进展中，无意间郭文文又起到了一种什么样的作用。张凡失踪的前一天，5月30号，他抱着孩子和郭文文一起到10几公里外的衡水去找李秋刚玩。那个晚上他们没有回家，一起住在了李秋刚短租的房里。深夜发生过这样的一件事情。我睡着了，大秀里妈还拍我的。第二天就是5月31号了，郭文文把这事儿告诉了张凡。你呀，刚没心眼子呀，那哪那什么想着真心这么对着你啊。哦，我跟他说，他说啊，怎么了？不是你问他到晚上去拍我，嘛意思？郭文文说，5月31号晚上回到了武义，张凡又在饭店里喝闷酒。他告诉郭文文，自己和李秋刚吵架了。应该是因为那事吵的呗。后来我问了问，他就说啊，因为啊，我这么说，我这么真心对李秋芳，李秋芳还这么对我是。郭文文说，后来张凡给李秋刚打电话，要他来接自己，李秋刚答应了。也许在当时的张凡看来，这是对方心里有自己，他可以在女友前挽回点面子了。而事实上，李秋刚死时打的只是孩子的主意。于是我们就看到了这一幕，张凡带着孩子和李秋刚又去了他的短租房。后来在房间里，李秋刚拿出了准备好的安眠药，偷偷的放进了张凡的水杯。那你他给他下安眠药动机是什么？我没当中没有什么动机，说白了他就是想抱走。我说行，我说你弄走吧。那你让他弄走，你不需要帮忙吗？我不需要什么帮忙，到时候我把钥匙给他就行了。你不需要把张盼盼的他母女母子弄到你那儿吗？他当时就，他不是在我那儿了吗？在我住那儿。按照李秋刚原来的打算，安眠药药力发作，他就和同伙偷了孩子消失就行了。可是张凡喝了一口水说苦，就不喝了。计划失败，李秋刚一肚子怒火。此时张凡又开始和他理论郭文文的事情。跟我说那个文文说怎么着怎么着的，跟他说什么了，然后就用这事儿开始吵起来了。我说咱俩是什么关系？我说咱俩说白了就，高兴在一块儿在一块儿，不高兴的你都你的，我都我的，谁也不该谁的，谁也不欠谁的，是吧？后来他说你不给我点补偿，我说给你什么补偿？后来就说了钱吧，后来我们俩就争执起来吧，然后他咬了我两口，急了，当时我就掐着他没松手。
李秋刚的交代开启了张凡看似平静其实让人非常吃惊的全职妈妈生活的另一面。早在案件调查时期，警方就发现张凡社会关系看似简单，其实不然。家庭背景啊不复杂，哎，很简单啊。他个人的一些背景也挺简单，他复杂哪里嘞？复杂的这个，在这个网络的这个虚拟的这个网络里交的朋友太多，啊，各种三教九流吧，啊，各种人啊交往太多，所以说这个当时也是给这个案子带来好多的不确定性。和大多数都是和男性交往，这个男性呢不分年龄，有十几岁的，也有五十几岁的，都有。发现他们的那个 QQ 留言呢，都有很多暧昧之类的语言的。警方查下来，张凡竟有400多个 QQ 的好友，他经常和这些所谓的网友约会。为何是他遭遇了这样的厄运呢？张凡的人生跟别的同龄人比又有什么不同呢？在别的女孩读初中时，张凡就辍学了。他就是不想上了，他就是不想上了。那不想上，你们俩也是勉强过他吧？说不想上不行。哦，以前勉强过。勉强。没做通工作。嗯、对。那这个年纪，初中没，初一没上啥，上了半年吧。上了半年，初一年级上了半年就辍学。那你让他干嘛呀？那么小的孩子。咱没出门也不敢让他辍学，经验少，你老俺养在这养着的。没出门，没出过门，没干过活。16岁初中就不想上了。嗯，那就是16岁到18岁这期间，按说有些孩子16岁家里都让出去干活了，你们也没让他出去。没有，没出去干活。那他平时在家里都怎么过呢？帮帮你，还是说也没什么事儿？就是玩呗，上网就上网吧。网吧上。嗯。张凡15岁的时候就天天泡在网吧里了，网吧、网络。他的父母根本不了解，也无法给孩子什么引导。在父母的眼中，女儿只是性格比较内向，但事实上从那个时候起，他们的女儿就有了一种他们完全不能理解的生活方式了。啊，胆儿挺大的呀，挺野的呀。哥，你说怎么咱哪一个女的跟他在一块儿感觉也不一样啊？他拿在一块儿，你比如说，他一般多少都是30多那种，已经成家或者是已经做生意，都是掐见他了。给他买个东西，在哪里你给他带点吃东西，给他在家里待一宿。18岁，别的女孩读高中了，张凡结了婚。张凡的丈夫是他 QQ 聊天聊上的。他俩光说在网上认识的，具体怎么认识的也没说。都是啥认识？就是聊天认识的，但是怎么个过程你也不太清楚。对。而关于两个人相识的过程，张凡那位不愿意露面的丈夫这么说：就感觉两人聊着挺熟悉的，然后就啥？他们当时要跟他在一起的态度就坚决了。家眷。家眷。我后来连回来不敢回来，我得倒着一圈，要大熊那去，其实全倒来的。就不回来。哦，那都跑。那个女孩子不回来，你们俩也说过他了。哎，说，那你得考虑好了。说你别管不，拿等俺俩到那等俺俩幸福。张凡意外怀孕，两家匆匆办了婚礼。因为张凡不到法定婚龄，两个人没有领取结婚证。接着，18岁的张凡做了母亲，而事实上他根本就没有准备好去做一个母亲。咋看着我看着那孩子都受罪，怎么个受罪法？抱不好人抱，再说他本来那个孩子，他也不知道怎么管孩子。你抱不好人抱，这孩子磕着碰着了，他其实也不知道。就说，你想想，上次吧，大晚上的领着那孩子上 KTV 呀。啊，对，他好像还喝酒，他好像喝酒。对啊，怀着孩子嘛，都喝酒啊，抽烟儿，老子正常的。张凡的丈夫一直在外打工，对于妻子后来的生活状况并不是很清楚。跟我结婚以后就认识他几个朋友，然后我听他们说也是听说，说他朋友不少，但是谁也不认识，他连他们自己的朋友圈里的人都有的不认识。你说的这个他朋友不少和朋友圈，是指他现实生活里的朋友呢，还是说他的网友？这我也不太清楚。
武义县城里这套80多平米的房子是张凡的婆家在他们结婚时给买的。阳台上，张凡的衣服还没有收。在张凡的家里，这是唯一的一本书，《女人凭什么幸福》。谁都想要幸福，这很正常。不正常的是，张凡所追求的究竟是一种什么样的幸福呢？也许直到这个晚上，他跟着李秋刚上了电梯，他还是觉得自己在追求着幸福，以至于现在这个男人可以非常鄙夷地说出这样的话：能玩就玩，不能玩就算。所以你就这么跟他说了？啊，对。他就恼。对，他得说他感觉我就没拿他当回事儿。在率队侦破此案的刑警队长看来，是非理性的选择招致了张凡出人意外的死亡结局。我觉得凯恩他们就是精神世界比较空虚，哎，就是进入这个世界以后，我觉得好奇啊、刺激啊，我们要玩一玩啊，就这种情况。接触一些新鲜东西以后呢，本身年龄比较小，辨别是非的能力呢比较差，他不能够正确的区别哪些东西是好的，哪些东西是坏的。拿东西我做了以后呢，可能比较好；拿东西做了以后呢，风险比较大。你像这个张盼盼来说呢，他就通过聊天的时候，你就对方是个什么人，有没有危险，对我会造成什么的侵害，他完全就没有想。我觉得这个防范意识太差了。案件侦破的过程中，德州警方发现，在虚拟的网络世界里，像张凡这样喜欢在网络上交友的女孩还有很多。可他们对网络交友往往不够慎重，也非常缺乏判断力。在现实生活里面，这些女孩跟网友见面时也少有防范和自我保护的意识，这些都可能为他们的生活埋下祸根。具有讽刺意义的是，在记者的采访过程中，犯罪嫌疑人李秋刚倒是说了这样的一段话：我见了很多网友吧，就说像他这个样的也不是说得说第一次碰上吧。我感觉啊，你要是说你会网友也不是说不可能，先看看他身份证吧。一般对至少的来说，你得先看看他身份证，你确定一下他身份，确定一下他什么人，你再见面。不管怎么样，他有个防范心态哈。对，他最起码他得相信，他得看看你是什么人，他初次见面他得看看你这人是什么样，他再跟你见面去。对，首先你至少要看看身份证吧。第二，深一步了解的话，应该了解什么？你最起码你家庭情况了，家庭住址了，你这做什么呢？最起码的一点了解，我就像在现实当中交朋友是吧？一样，你最起码你干嘛呢？你有一定的可信度了，你才能见面去。你没有可信度，你就不能见面。至于自己的女儿，本该上学的年纪却辍了学，结了婚，婚后一个人在县城带着孩子生活，网友众多。生活刺激，这些究竟意味着什么？张凡的父母才刚刚开始理解。从那到现在才多少年？才得多长时间？要活活生生的都已经没了。你说他病都没得到，心里还没劲。那这两年上网也过了，好不容易，好不容易死死了，他也接受不了。你肩膀有肉死，那家还脑不净，肩膀脑子连接不上。这网络是不是为了人们家说快捷各方面好方便？这不是一年年一年出来帮我发坏事儿的，你这个都是我欺骗性的一样。采访中，张凡的父母要求一定要看一看那个犯罪嫌疑人李秋刚的模样。说声对不起，没意，有什么意思呢？对吧？毕竟说这种事啊，怎么说呢？我说句过头的话，就是说。他摊上这样的女人了，他也没办法，谁让他闺女竟认识我们这帮人在网上胡玩呢，对吧？我闺女才二十，就这个我杀死我什么人呢？你这不到二十的，我这个他的枪毙没这么严。李秋刚已经归案，但是德州警方觉得案子到这里当然不能算完。就是孩子到哪里去了，就是必须把这孩子找回来。我跟侦查员们交代的很清楚，就是说你把犯罪嫌疑人抓获了，单纯从案件角度来说应该属于圆满成功了，但是孩子你抱不回来，我们没法交代。我们什么叫圆满啊？
最后的结果就是你把孩子给抱回来，这是我们这个案子最圆满的一个结局。在视频监控里，六月一号是李秋刚抱着孩子离开的。他交代说，带着孩子他打车去了河北省曲阳县，把孩子后来交给了一个叫如正帅的人。如正帅是谁呢？就是监控里的这个人，他就是李秋刚的那个狱友，是他告诉李秋刚有人要高价买个孩子的。也正是他和李秋刚一起开车到了德州境内抛尸查河。六月26日，警方在河北省曲阳县抓捕了如正帅。啊，你把孩子叫回来以后怎么回事？就是啊，孩子我也不知道他卖在哪儿。你就这态度啊，给录着点啊，你就这态度啊。行啊，我看你以后是吧，到法庭上怎么办？你就这态度。别说我违法事我没做。如正帅，河北曲阳人，曾因抢劫罪被判刑14年。他是李秋刚的狱友，跟李秋刚差不多同时刑满释放。先别说其他的，我是孩子。孩子我找不着，我也没法找。这是行，实际性的收。行，还精着手，非精着手，很清楚。如正帅说，孩子他交给了一个叫耗子的人，卖了4万多元，他和李秋刚平分了。这个耗子是贩营团伙的，孩子后来的情况他并不知道。应该说这个耗子以后到底存在不存在啊？我们也不敢说以后他就是真的不存在，只是说以后他编这套吓唬他就瞎话。警方直觉如正帅在说谎。后来李秋刚说过的一句话引起了警察的注意，不经意间他溜了这么一句话啊，我们回想他说好像这个王敏也知道这个事儿。这个王敏是如正帅的所谓同居女友，保定人。正当警察准备到王敏的老家找他的时候，如正帅被抓的第二天，意外的王敏带着孩子到当地派出所投案了。这个孩子的来历我也不知道是这个事儿，都是知道是这个事儿，这是违法的事儿，我也不做。我现在我也你不要这么说，买卖孩子不违法吧？我说我知道这是违法的，是违法的，我好姑不是这么说的，要知道是这么说的，我绝对不这么做。王明交代，孩子当时是被卖给了河北石家庄自己的一个远房亲戚，他一直以为孩子是有人不要的女孩，他不知道这孩子是妈妈遇害被偷来的。后来如正帅被警方抓走了，他觉得这肯定跟孩子的事有关，就去亲戚家抱回了孩子，投案自首了。山东德州的警察终于把孩子给带回来了。啊，你孩子骨折啊？对，啊，好，一人啊，错不了，我是吧？是吧？对张凡的父母来说，这也许是仅有的安慰了。今天演播室请到的嘉宾是中国政法大学的屈新九教授，欢迎您屈教授。在这起案件当中，这几个犯罪嫌疑人他们应当承担什么样的罪责？杀人的这个人当然就是故意杀人罪，曾经坐过牢的，所以在法律上在实践当中也会被一个从重处罚，属于累犯。对，所以一般来量刑按照法律规定他会在10年以上有期徒刑、无期徒刑，甚至可能判处死刑。一般来讲，像这样的杀人行为会在无期徒刑、死缓和死刑当中进行考虑。那狱友呢来讲呢，实际上在他杀人以后呢，等于说帮助他一个毁灭罪证的行为。那这种行为在法律上这是一个包庇罪，那么根据他的情节会要判处一定的刑罚，一般是3年以下或者3年左右这样一个状况，要看再看他的更细部的情节。还有那个女的王敏，她是好像起到一个买卖孩子中介的一个作用，她应该定什么样的罪责？在法律上，她是被评价为拐卖儿童罪的。所以她呢，可能就是已经和被告人合起来构成了一个买卖儿童的一个犯罪。那这个罪呢，最低法定刑要判5年的，那么最重甚至可能判到死刑。那这个嫌疑人其实，在知道这个情况下，他觉得这个孩子可能有问题，有可能是拐卖来的，所以他主动的到了司法机关，所以他这里有一个自首的情节，而且是在这个司法机关发现以前就把这个小孩送回来。那按照我们法律规定，对这样的行为是可以不追究刑事责任的。所以说对那个买孩子的，在本案当中
是可以不予以刑事处罚的。张凡家里有一本书叫做《女人凭什么幸福》啊，他自己也在一直追求着自己的幸福。嗯，追求幸福肯定是每个人的权利，也是每个人应该去努力做的。但这个案子当中，张凡肯定选择的，他的目标和他的方法和手段显然是南辕北辙的，是不可能实现的。他选择了一个实际上是让自己一步一步的走向失败，选择了一个就是一个可以说坠落的这样一个方式。因为他这种生活方式来讲，只能是自己处于巨大的风险当中，是不可能说走上幸福生活的。好，谢谢曲教授。年轻的张凡试图通过网络中虚拟的感情寻找慰藉，却最终把自己交给了危险的陌生人，结束了19岁的生命。如果他能够预见到自己不理性和轻率的生活态度所带来的结果，他还会这么做吗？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也感谢曲教授参与我们的讨论，也欢迎大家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综合频道接下来为您播出的其他节目。再见。